大家好，我是国文小老师达里。我今天要告诉大家黄鹤楼的由来，因为你们在很多诗当中好像都会提到它，但是你们有真的看过它吗？其实呢，不止在诗中可以看到它。如果你现在买一张机票飞到中国大陆湖北武汉这个地方，在蛇山上就有黄鹤楼哦。而且呢，你看上去，我帮大家实地考察过了，它外层呢是5层楼，可是进到内部呢，它里面是7层楼，而且非常的先进，还有电梯，这是在清代的时候修理完成的，让大家现在可以去参观。但是其实呢，在三国时期就已经有黄鹤楼了，在唐代之前呢，它都是用在军事上的作用，一直到6朝有很多先人呢都会到这个地方，一直到唐代就有更多的诗人会登高然后抒怀在这里作诗。如果你没有去到那里，你可能就不是文人哦。它就像是我们现在的 IG 打卡点一样，介绍黄鹤楼给大家知道。那说到黄鹤楼呢，就会想到李白的一首很著名的诗，叫做黄鹤楼送孟浩然之广陵，相信大家都有背过啦。故人西辞黄鹤楼，烟花三月下扬州，这个小知识你们学起来了吧。除此之外呢，今天推荐这本书给大家，叫做我们的唐诗。刚刚我们说到李白，有一页呢他就在讲李白1岁的时候发生什么事，15岁发生什么事。像我们今天在节目呢就学会了一个大家都会背的，床前明月光，疑是地上霜。但是你知道那个床是什么意思吗？其实它不是说床，它是井栏。如果你想要知道更多的解释，就要锁定国民汉字须知啦。好，今天推荐给大家这本书《我们的唐诗》，拜拜。